我只是想越变越强，强大到能保护身边的人。可我却分了心，忘了自己的初衷。我知道我曾经犯下难以弥补的错误，但在这儿一遍又一遍地重温这些记忆的时候，但至少你长生不老，什么？你有的是时间重来。啸天，我……你曾跟我说过，我本来以为你是在胡言乱语，但是你说的对。 我们不能纠正每一件事，我们只能让它变得比原来更好。只要我们坚信这一点，就能面对接下来的一切。孙悟空，我还没有学成出师，但我要去阻止青毛狮，我需要你再次成为无敌的美猴王。